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欢香草、热爱田园生活的尼克。在观赏的影片之前啊，只记得先订阅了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。今天要介绍是樱花的一个特别的产品，叫做樱花可乐。我想哦，这个樱花赏樱是我们台湾这个春天很重要的活动之一啊。那有各式各样的樱花产品，像有樱花的乳液啊、樱花的茶啦等等的。那我第一次看到樱花可乐，我是在那个 Jesus 超市买到一瓶，不便宜，75块，感觉很特别，要来试喝看看。我喝掉了一些的，它真的是粉红色的哦。然后看它的那个标签，我觉得做的很有日本味道。那这是日本进口的哦，写锦致，然后中间是樱花的樱，然后英文是 Sakura Cola， 然后是碳酸饮料。这边有中文标签，叫做木村樱花风味可乐，240毫升，日本静冈县，成分包含有葡萄糖啊、樱花萃取物，然后香料，还有食用花青素等等的。这一瓶还真的很好喝，而且瓶子很漂亮，会留下来做纪念。那喝起来就是可乐的味道，然后它是粉红色的哦。啊，如果你喜欢我的介绍，欢迎分享、按赞我的影片，拜拜。